法藏者，又名佛法藏。啊，乃法性之离体，亦即当人本具之如来藏性也。经文是为众开法藏，法藏是什么意思？啊，法藏又叫佛法藏。啊，乃法性之离体，就是当然是每一个人、每一个众生本具的如来藏性。啊，着重这个性字，如来藏性。啊，这是离体，所以称之为法藏。下面告诉我们，法性含藏无量心得。啊，得是得用，功德无量无边。啊，所以称之为法藏。那么前而言之呢，下面说有法藏者，如来所说之教法。这个说法说得很具体了，就是释迦牟尼佛当年出现在印度，啊，一生教学49年，49年所说的这一切教法，这叫法藏，啊，教法含藏多义，故名法藏。啊，多法集结，所以又称之为法蕴。啊，蕴是蕴藏的意思，是其数有84000，84000是个圆满的数字，用它来形容法藏。啊，84000法藏，12部经。这个12部是佛说经所用的12种题材。啊，为人演说。下面念了引用法华经宝塔品里面说，84000法藏，12部经为人演说。又《居舍论》里面说，说话有情，有贪嗔等80000行别。啊，这就是佛所教化的众生，指我们这个地球上的居民。啊，有啊，贪嗔痴慢，啊，80000别，行就是行业，别是差别，啊，所做的善恶业因呢，无量无边呢，啊，说80000行别。为对之彼之80000行故，世尊宣说80000法蕴。那释迦牟尼佛为大家宣说
八万四千法门，就这个意思。是以愿为无量众生开显法性之真实，佛流出八万四千妙法，对治众生烦恼。佛说说法用意就是帮助众生断烦恼、长智慧，就是为这个。啊，但于八万四千法门，唯一净土妙法，能会真舍之理，普令一切寒灵皆得度脱。故知所开法藏之首要，正是本经。啊，这就讲到位了。为中开法藏，法藏里面包含无量无边、无有穷尽。啊，真正能令众生得利益，一生当中成就，无过于无量寿经。啊，这一部经讲了三个真实：真舍之际，这是从性体上说的。啊，换一句话说，这一部经是从真实之际流露出来的。啊，真实之际是自信。啊，自信能生万法，是现象。能宣万法，是把现象的真实相说出来。啊，所以这个经上讲真实智慧、真实之力，这个力是利益。真实之力是什么呢？普令一切寒灵皆得度脱，这就是真实利益。普是普遍，一切寒灵啊，灵就是知啊，一切寒灵是知的，我们今天讲的一切动物，动物都有灵性，而且非常明显。啊，他们生活也很辛苦，躲在畜生道。啊，形状跟人不一样，灵性没有差别，所以有不少动物也念佛求生净土。啊，佛门里有个小册子叫《物有如此》，专门记载动物念佛往生。这都不是假的。啊，我们看到好像是《净修捷要》里头说过，黄念老说过，啊，夏莲居老居士，佛堂里打坐常常有一只老鼠，这个老鼠以后往生了。啊，公鸡往生的，啊，狗往生的，这畜生很多很多，啊，他怎么能往生的？就是一句佛号啊，
感念不出来，他的声音的时候，那就是佛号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